这些神脉品在神州大地上宛如稀世珍宝，引得众人竞相竞价，价格一路飙升，直至亿计。但这些数字对于在场的丹神塔的内塔之主和10大神斩老们来说，不过是些轻微的波澜。神脉会的气氛紧张而又兴奋，每一笔交易都是无数金钱的流动，每一个眼神都蕴含着深不见底的算计。在这里，即便是最普通的物品也能掀起一场风暴，每个人都在为自己的目标战，无论是为了个人还是为了势力的利益。随着神脉会的推移深入，那些更为强大的神脉品开始出现，让整个广场的温度都似乎升高了几分。最终，当神脉会第90轮落下帷幕后，内塔之主和10大神斩老们都满载而归，他们的脸上写满了满意。这一次在神脉会之中也获得了不少的宝物，真是不虚此行。神脉会广场内人声鼎沸，经过90轮的激烈竞拍，空气中弥漫着浓郁的紧张又激烈的氛围，每位参与者的眼神都透着对接下来的兴奋和期待。随着时间不断的推进，每一口的呼吸都像是在倒数，预示着即将到来的高潮。女子主持神脉师站在竞拍台中央，她的声音在广场中回荡：先生们女士们，接下来我们将要揭晓的是本次神脉会最后的10件精品之宝。话音刚落，全场响起雷鸣般的掌声，现场的气氛终于达到了最顶峰最热烈的那一刻，人们的情绪随之被推向巅峰。因为在这个时刻，神脉会将进入到了最高潮的环节。紧接着10道光芒从天而降，瞬间震撼了整个神脉会的广场，就连竞拍台上的4根柱子都发出嗡嗡之声，光芒如波涛般在竞拍台上起伏，10道璀璨的光束交织出一片神秘的领域。在这片领域之中，那10样精品仿佛是海市蜃楼，美丽却不可捉摸。人们的眼睛紧紧盯着那些光芒，仿佛想要穿透那层薄雾，一睹精品的真容。现场的众人被这突如其来的变化惊得屏住了呼吸，眼中闪烁着难以置信的光芒，无比的紧张而又兴奋。3大君王坐在高高的王座上，他们的嘴角不自觉地扬起一丝满意的微笑。毕竟这是他们精心策划的神脉会，而最后的高潮部分也必须要达到预期的效果。不知道这最后的10样精品会落入谁家之手？启君王满脸期待之色流露而出。魅君王，你觉得呢？神君王突然转头看了一眼一旁的魅君王，饶有兴致地问道：我感觉最大的胜算应该是丹神塔那一众人了。魅君王藏着一张让无数男人都会沉醉的美艳之脸，旋即一道柔美的声音从他的喉咙间缓缓传出。而神君王则是意味深长地看了看神脉会的广场之中，呢喃声响起：我不这么认为，因为我总感觉其中有刻意被压制的强大隐晦气息，就连我都无法感知出是何方大能者能够如此实力的存在，想必应该是为了这10个精品而来。此话一出，直接让得一旁的魅君王和启君王的脸色微微有所变化，能够让他们这位神君王都无法感应出对方的真正实力，想必这位大能者的修为已经达到更为深不可测的层次了。第91轮神脉精品为绝世神器万界灵珠。随着神脉师的洪亮之声落下，众人瞬间屏息凝神，目不转睛地注视着竞拍台的中央。突然，那里的一道光芒如流星划过长空，瞬息间消散在空气中。紧接着，一颗宝石静静躺在那里，散发出淡雅而神秘的光芒。宝石之内仿佛蕴含了万界的精华，色彩斑斓，犹如彩虹落入人间，又似星河凝结而成。它的美丽无法用言语形容，那是一种超凡脱俗的美，让在场的每一个人都感到十分的震惊。萧炎、林动、沐尘等人坐在自己的席位上，双眼正紧紧盯着那颗斑斓的宝石，他们的心中涌动着难以言喻的情绪。他们见识过无数珍奇异宝，但从未有过一件能与之相比。这颗万界灵珠不仅美丽至极，更是有着改变自身命运的一道绝世神器。他们深深地吸了一口气，心中暗自感叹，这皇国的底蕴实在令人感到恐怖。神脉会广场内的气氛变得更加紧张，众人的眼神中充满了渴望与争夺。这颗万界灵珠展现出来后，竞拍还未开始，但现场已经达到一场前所未有的激烈氛围之中，让人心跳加快。起步竞拍价3亿圣元。神脉师的声音再次响起，像是一把钥匙，开启了这最高潮的环节。神脉会广场内人声鼎沸，一件绝世神器的万界灵珠在竞拍台上熠熠生辉，吸引着每一位来宾的目光。内塔之主坐在席位上，他的眼神在万界灵珠与台下竞价者之间游移，心中暗自权衡。而随着3亿圣元的声音一落，全场响起一阵阵骚动。内塔之主微微颔首，他知道对于丹神塔而言，这数额虽大，却在承受范围之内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价格一路攀升，竞争愈发激烈。各大势力的代表神情紧绷，彼此之间的目光交锋，彰显着他们对这件万界灵珠的执着。内塔之主面无表情，但他的心跳不由自主地加快。这件绝世神器对于丹神塔而言意义非凡，
甚至可以借助着这道绝世神器的本身力量，便可让丹神塔内的所有众弟子得以更好资源的修炼。万界灵珠所蕴含的能量乃是万界精华，对此件精品也是势在必得。3亿5千万。内塔之主这边立马给出了价格，4亿。此时，一位身穿金边长袍的男子高声呼出，他的眼神坚定，似乎决心将这件绝世神器的精品收入囊中。突然，那身穿统一暗紫色服饰，并且他们的胸膛上都标志着黑色玉钩图案，给人一种特别的感觉。而其中一道身影开始有了动作，他的动作干脆利落，声音冷冽如冰。武艺圣元大厅内一片寂静，所有的目光都集中在那行人的身上。即便是内塔之主都感到一股寒意袭来，但他知道这就是更强大的底蕴气场，是对这件绝世神器势在必得的决心。竟然是那些人，他们也终于要出手竞拍自己势在必得的精品了吗？萧炎、灵动、沐尘三人的目光平静地望着不远处的席位，倒是对那些人感到了一丝兴趣。当初刚刚见面的时候，对方似乎正在注视着自己，而且他们身上散发出来的气息无比的特别，那是一种特殊的元素气息，是他们都从未见过的。本以为4亿高价会逼退何大势力强者的出价，然而事情并非如此。此时那些就为等待这一刻的势力强者纷纷出价。4亿500万，一位衣着华丽的贵妇人给出了价格，她的声音在拍卖厅中回荡，如同一颗重磅炸弹投入平静的湖面，激起层层涟漪。所有人都屏住了呼吸，这场神脉会已经不仅仅是对稀世珍宝的争夺，更是财力与地位的较量。然而就在这时，从后排的席位上又传来一道淡淡的声音：5亿。这声音虽轻，却如同一道惊雷，在场内引起了一阵骚动。竟然有人出价5亿圣元，这没有搞错吧？现场的众人凝聚目光看向出价的那个人，而在这注视之下，人群中已然有人认出了出价人的身份。刚刚那5亿的那个人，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应该是神州之地的紫殿势力。虽然比不上神州的4大超神巨擘势力，可是紫殿的底蕴和财力在神州中都是一等一的存在。在这人说出了对方的实力和身份后，现场的其余万界势力强者都纷纷投去惊骇的目光。原来是紫殿之人，看来今天这一轮竞价比拼怕是非常的精彩了。紫殿这个势力在神州都是可代表着无与伦比的实力与底蕴，他一出手，怕是这第一个精品都会竞拍得非常激烈。而那位身穿暗紫色服饰的男子面无表情，似乎早已预料到了这一幕，便是再一次的加价。6亿，这声音更加坚定，仿佛泰山压顶，使得神脉会广场内的空气都变得凝重。其他竞争者面面相觑，心中暗自衡量着自己的实力与对方之间的差距，有些却是早已经退出这一场竞价比拼。每一次加价都像是在无声地宣告着一种力量的较量，而这场神脉会的高潮正随着数字的跳动逐渐推向顶峰。在这样的氛围中，所有的目光都集中在了那个宝座，但那位暗紫色服饰的男子脸上却没有丝毫的情绪波动，唯有他的出价如同山岳般沉稳，让人心生敬畏。那些人竟然出价6个亿了，我们还跟吗？聂神斩老出声道，他们也没有想到这一届的神脉会有如此的势力参与其中，而且看其样子，对方的财力也极为的浑厚，丝毫不弱于丹神塔。这万界灵珠虽然对于我们丹神塔用处极大，但也只是第一个精品，后面还有9个，说不定比这个精品还要高级。既然对方咬着这个不放，那么就让给他们先。内塔之主条条有理地分析着眼前的局面，毕竟对方也不是一个善茬，虽然自己依旧有着资金往上出价，但是并没有盲目的去出价，这样一来还能够看出对方的财力底蕴究竟可以达到什么样的高度。在这场神脉会上，紧张激烈的气氛凝固在每个人的呼吸里，而站在竞拍台上的那位神脉事件现场已经没有人出价，倒计时声在宽敞的大厅中回荡，每一个数字都像是压在场众人胸口的重石，让他们感到窒息。当6亿3次从那位神脉师的口中铿锵有力地吐出时，现场一片寂静，所有人的眼神都紧盯着那颗散发着璀璨夺目光芒的万界灵珠。而席位上坐着的那位暗紫色服饰男子的目光沉稳而坚定，他的手指轻轻敲击自己的扶手桌面，似乎在计算着最后的得失。但神脉师随着小锤的落下，他的嘴角终于露出一丝不易察觉的笑意，仿佛是计划中的胜利。神脉会广场内的热潮随之爆发，议论声、惊叹声此起彼伏。有人对那些身穿暗紫色服饰一行人的身份感到好奇不已，也有人对丹神塔的沉默感到震惊。